大家好，我是看得起豪宅代数。新能源车这几年有点火啊，造车的厂子咱们要是不盘，是不是就有点不太妥？今儿给大家带来的是一个超级工厂，占地80多万个平方，据说从空地到建成仅用了不到1年的时间。那能做到45秒就下线一辆白色 Model Y 的超级工厂，到底长什么样呢？上海特斯拉工厂，盘起来！造车从0到1步骤很关键，但也没有那么悬。大体口诀就是1冲2注3焊装4涂6电7种装。拆开来说，第一步冲压，用最新4伏驱动技术加数控液压拉伸技术，基本全部自动化。第二步压铸，你下单什么车型就给你压出来对应的构件，压出来的3D 尺寸边边角角啊都实时监控扫描，差1分1毫都不行。而且这些组件都自带批号，跟身份证似的，可塑性把握的是明明白白。运到哪儿呢？第3步焊装，就是在你车型配置确认的时候，后台就自动生成了所有生产要素，自动搬运到这儿。你的全铝车身的精密铆合那是基本操作，并且焊接的热量和深度够精准，质量有了，工业机器人全自动化，误差没了，全套技术减少了废气和废水，环保妥了。第4步涂装，和女生化妆很像啊。第5步至关重要的电池，想一下，变形金刚的能量块是怎么创造出来的？从原材料的选择、准备、混合，到电极片的制作、组装和测试，全程严格控制和监测，怎一个精细了得！电池包的设计增强了散热，降低了重心，开起来也就更稳。所有这些都要到第6步总装车间集合。45秒就下线一辆白色的 Model Y， 你们一定惊叹特斯拉的速度。2022年的8月，不到3年的时间，这个厂子第100万辆整车下线，从0到100万辆的造车速度，再次惊掉了很多人的下巴，让绝大部分看见了才愿意相信的人认识到，这片被科技迭代加持的工业森林，生命力居然如此的旺盛。也许剧本到这儿就应该结束了，标题就叫做天下武功唯怪不破，但你们一定有人想知道，上海特斯拉工厂为什么会成功？凭什么？带着你们的灵魂拷问，我走访了临港集团、原临港管委会等等这些7年前就与特斯拉深度接触的单位，拜访了曾经参与其中的若干领导，也和特斯拉厂区的员工进行了深聊，答案也逐渐的清晰。是上海这片土壤造就了这片工业森林，是长三角的营商环境让这种奇迹破土而出。与其说是特斯拉的速度，不如说是上海速度，亦或是中国速度。要政策扶持到位，要高端人才储备，要周边产业链供应齐备，要市场潜力，就看你会不会。